东皇舞的诞生到现在已经43年了。东皇舞这个名称是从教学开始赋予它的这样一个舞蹈的名称啊，但是搞东皇舞的这个教材的这个设想还是我们省的大型民族舞剧丝路华语，当时觉得这是一个走出来的一条新的道路。我说要研究东皇壁画舞姿，而且要从教学角度想创建一套训练教材，不要让丝路华语这么好的舞剧一晃而过。我觉得必须要奠定基础，一定要有教材、人才、剧目三结合，三具备，才能成为一个这个独特的舞种或者说是流派。所以我9月初就到了敦煌，看了以后那确实是震撼得很，都觉得就说我们的老祖宗太伟大了，怎么能够1000多年还能保持这样的这个艺术。这次开始了以后就不想再收回了。在数次赴敦煌考察中，高金荣的本子上画了很多小人画，绘制了135幅以飞天为主的舞姿形象图，记录了10余万字的笔记，为后续研究提供了重要参考。怎么样把它变活，这是最最难的，所以这是我研究的重点，那也成了我的最大的难点。所以我觉得如果说按朝代整理啊，那只有元代可以特殊，除此之外我都觉得很难分开。后来又想按人物整理，但你要真的把它变成一个教材，还是重复又不丰满，所以最后我打破这一切的想法，我重新构想，就是完全像芭蕾像古典舞啊，他们的训练方式全是从人体来做。比如说他的眼神啊，要单独训练啊，他的这个手势要单独训练，他的手位要单独训练。那我这个里边的手位呢，就是都找他的典型，给他归纳成13种手位，比如说下合掌、上合掌、双平托等等的吧。我觉得只有按照这种方式才能形成教材。81年是我刚刚就根据教学大纲编了一部分教材，这部分教材呢，那个我就想还是让专家来鉴定一下，这像不像敦煌东西，像不像敦煌舞。他们异口同声地说，我们认为这就是敦煌舞。但是我们不能忽略一点，它在历史上和当今它都只坐落在西部，古代的丝绸之路，那么敦煌是一个重镇，都是通过它东来西往交流的这样一个焦点。所以说敦煌是中国的敦煌，是人类的敦煌，敦煌文化是中国的文化，那么它也是世界的文化。在此土壤上诞生的敦煌舞，淋漓尽致地展现了古丝绸之路各民族音乐舞蹈文化的碰撞和交流。例如在印度舞手势和敦煌舞手势中，也可发现有的手势形态基本相同。敦煌舞是对传统文化的继承和弘扬，又是当代的新创造。敦煌的精神之伟大，就是说他当时就是博采众长，但是不失自我，所以我才给他归纳这个8个字，就是开放、兼容、民族创造。